吉利这次终于把沃尔沃的技术全部吃透了。我们说这个这钱花值了啊！你看这个这次的这个名字也定了 ，Preface 叫中文名新锐啊，这名你觉得好听不？我觉得还行，就是很家族化的序列吧。很家族化系列，它是这个首款，CMA 超级母体平台打造的一个车型，叫算是舒适宽体轿跑的一个定位啊。这个车轴距有2.8米，其实达到一个中级车的水准了，车长不到4.8米。啊，但是还可以啊，整个这尺寸还可以，又我们体验一下空间。这个前脸的话，说实话，我觉得换个沃尔沃的 logo 毫无违和感。违和感没有。你看它整个这个前脸这个多边形设计，已经很接近于沃尔沃了啊，是吧？黑化后的这个标志是吧？看起来，反而比之前那个彩色的要好看。对，我觉得。是吧？这个灯也是，有点那种雷神灯的感觉。2.0T 的 Drive E 的那个沃尔沃的发动机吧，对 T5 是吧？对 T5 发动机，所以动力肯定没有问题啊。这个造型的话，我觉得我个人还是比较喜欢的。这个车其实是我这次车展特别想看的一款车型之一。你可以认为它就是沃尔沃的一个普通品牌的子品牌，啊，这个来咱们看一下侧面。侧面我是比较喜欢这腰线啊，它跟 S60 太像了。确实，这腰线我是比较喜欢的。这个腰线一直到尾部，让这个车看起来很有肌肉感啊。这轮毂的话就显得不是很大，这车舒适宽体轿跑怎么不配个19的吗？18就有点小，偏有点小，我感觉有点小，而且里面这个卡钳太 low 了，哦，你就不用涂色，这涂的你知道吗？对，不是喷了一个，喷的，就是只喷了个颜色，都喷了个颜色啊，不知道原厂的还是进。没有活塞吧？应该没有。没有没有。单活塞。就是普通的一个卡钳啊，普通的一个制动，但是我不知道这是厂家涂的还是他经销商涂的，我建议就是原色比较好。这红色这个离近了看特别山，你知道吗？特别山，你又不是性能卡钳是吧？对，它就是质感上肯定是没必要，还是成本所限吧。尾部它特别好，它没用这种现在大家都用俗了的贯穿式尾灯，它没有用，它还用分体式，我觉得这个反而好看。对，那大家都滥用这个贯穿式看腻了啊，是吧？上到保时捷，下到比亚迪，全是啊。假的，我在底下呢，在底下的也在底下。哦，双边共两出，一边一个。里边一个，这灯亮起来可以，看不知道里头怎么样，咱看一下里头。好嘞，电车内饰确实感觉焕然一新哈。真的是，我觉得材质现场看的质感非常好。它会不会也用这个沃尔沃的环保材质？这个不好说，说不定也用了啊，说不定 有可能。但是它这个屏啊，你看它这是半悬浮的一个，这个有目测也有12寸以上了啊，这个中控仪表应该也有12寸以上了。它这个配色很好，你看它是偏蓝色的，对，它是有一点都软的。我记得英菲尼迪好像 QX50 有一个这个颜色叫，圣托里尼蓝色套装，但是它那个属于特殊版啊，人家这个属于应该是一个标配了啊，标配的感觉。你看它全部都用的这种颜色搭配啊，蓝色和这种藏蓝和这种灰白啊、乳白啊，是看起来非常协调。嗯，物理按键基本上不是很多，都是关键性的一些东西使用，大部分都可以通过这个。触屏可以来完成。这个车最大亮点就是它的一个网联智能系统啊。对对。但是说实话啊，这个吉利家的这个智联系统一直是广为诟病，就反应太慢，对，太卡顿啊。不知道这次怎么样啊？不知道这次会不会好一点啊？反正我打开之后的话，就感觉这个按键还是反应有点不是特别快啊。嗯。你感觉呢？我感觉还是你看，清晰度还行。哦，还。360度，它这个我觉得是有一些改进的，有些改进，应该是改进了。提高一些，看一下3D 效果啊，3D 是这种效果啊，3D 你可以这样转，就是拼在一起画面，你可以转，对，这样转，嗯，还行吧，行这次还行，但是用料还确实不错啊，挺扎实的啊。看那个门板上的这个缝线，对，缝线这真缝啊，你看这线，这真线啊，这不是假的，这真线啊，对，真缝，真线可以，整个设计感觉还不错啊，整个内饰感觉风格的话确实。吉利肯定是花心思设计，很符合年轻人的审美，至少很符合我的一个审美感。你看底下的镂空，能放不少东西啊。座椅你看很运动是吧？嗯，基本上都是很运动的一个感觉，就偏硬，有点偏硬。这可能跟刚才其他价格可能不太一样的定位。完全不一样的定位，坐进来感觉不一样。它这算半沉浸式的一个座舱，半沉浸式，你看基本上把你深深的围在里头。它这个天窗是个大特色，你看这个大天窗，一直到延伸到后头啊。延伸到 C柱之后了啊，哇，是吧？嗯，看起来感觉挺有质感的啊，确实是挺大，这有点特斯拉的感觉了啊。嗯，这天幕有好也有坏啊，好的就是说这个通透亮啊，坏处就是说这好家伙，这要是碰到大太阳天儿，这个工程样车还没有那个遮布啊，
对，哎，还真是没有遮布。估计可能它的玻璃做了这种防晒处理的。防晒处理是吧？但是我觉得，但是我觉得挺晒的。但我就肯定晒，这就再防晒处理也不管用。对啊，也抵不过大太阳、哎。你看现在光线变了以后，就是前面外面这个灯变了以后，这里面还相当好看。对，它这边好像有氛围灯，好像64次还是多少次？好像是有氛围灯，应该有氛围灯，对，我记得有氛围灯，好像是啊。这个材质的这种感觉也相当好，它是偏金属拉丝的这种感觉，嗯，就可以。我觉得这个价位来说，那 BOSS 的音响可能是也是高配吧？对，嗯，应该偏高配了啊。OK。基本上这车大概就是这样啊，这车基本上内饰设计还比较成功，动力系统我肯定喜欢2.0T 那个，就是变速箱七 DCT 这个的话，稍微有点遗憾啊、稍微有点遗憾。OK， 也不能对双离合有太多的一个偏见，对，但是可能就是成本所限，对，但它肯定没有 AT 好，是的。走，像我这种挑剔的人，一定要看到细节，看到大家不容易看到的地方。来来来，咱们看看这里头啊，看这里头啊，看裸露的这。裸露，我希望这个只是样车是这样啊。如果量产了还是这，真的那就学君威学坏了。啊，真是。君威就这种。我印象中君越好像是最早，对它前面这个地方就别克是裸露的，对对对，是我印象非常深的。这不能跟老美学坏啊。嗯，反正 B 级车它之前一直都前面这儿都包着的。是吧？咱中国人得有骨气啊，它必须得包啊，这必须得包，不然的话这样出去太丑了。这是说实话，虽然看不见，但是你。车主不舒服啊！我每次打开一放东西、拿东西，我跟他这什么玩意儿这是？是吧？这目前这希望只是样车啊，希望只是样车。好，OK， 好。